木人工照英雄，中华宝岛阮故乡。贯日连夜劈开路，思亲拥亲王国凤。请收看闽南语连续剧《大侠厝》。做人什么上困难，人情步步求人难。做人什么上艰苦，避袂着上苦。什么困世机会较好，成功袂甲人相出路。第一爱赢家己一步，第二爱毋惊吃苦。有志气着赢你哟，相逢赢着才苦了苦，你将赢着快乐，赢你哟，赢你哟，毋惊失败赢你哟，用心付出为撇步。什么上困难，人情步步求人难。做人什么上艰苦，避袂着上苦。什么困世机会较好，成功袂甲人相出路。第一爱赢家己一步，第二爱毋惊吃苦。食饭啊！志玲啊，阿妹啊，甲孙还袂起床，大家拢在等你食饭。我看吼，你去叫伊起床啦。啊？志玲啊，你若要去叫伊起床吼，门爱先动一下哦。若无吼，伊若无拄好伫换衫，互你看到，你也通带哦。是啊，志玲，迄天气吼变冷啊，你会叫阿妹啊起床的时阵加读一领衫，莫去寒着呢。哦。哎呀，爱记哦，甲查某囡仔讲话吼，爱较温柔的。啊，搁有，连伊去甲叫的时阵吼，爱记讲英文哦。是安怎？因为哦，你即摆拢嘛甲阿妹在讲英文啊，害阮大家拢嘛听无。哎呦，你嘛唔当安尼，一句来一句去讲到你看看，自然咧规个面拢红去啦，你嘛唔当安尼。志明，你莫听因咧讲，听阿伯讲，我咧讲。阿妹哦，家己若要起床哦，无你甲叫起来食早起啦，吼。我咧讲，你要叫伊食早起，爱去你拢问我，无伊若咧换衫吼，你共看你穿共拖呢，真。即么，天气都较冷啊吼，你叫伊加脱一领衫，较袂叫寒着。搁有对查某囝讲较温柔、较体贴的，上要紧的吼，爱讲英文。哎呦，你毋着讲是安怎？是安怎？对，你毋才有配合。对啦，我错伊袂记。你讲啦，你对我讲啥啊？我讲吼，阿爷即摆拢甲阿妹仔讲英文，害咱大家拢听无啦。哟，安尼就对了。等，紧去，好。哎呦，阿好啦，我了做讲你要讲啥物咧？结果吼是阮大家讲的话，你来斗做一句安尼啊？阿母啊，你哪有讲啦？你安尼一人一句，安尼袂输咧，甲志玲口水。那我就无讲，我一困头啊讲学完加偌句，你有兼有斗句。我口才包。Good morning。歹势啦，我困过头啊，通互你食早餐啦，紧食。我爱食早餐，伊甲我看，发生什么代志啊？
恁先吃。阿妹，你笑出来，我有话要甲你讲。我未食早顿呢。小嘞，等下再吃。我来讲咱之前哦，无猜去美国读书转啊，哦，原来知影人见笑咯。好啦，我啦，拄讲话我煞无知啊。之前这枪无用，我用这枪。哎呦，咱还没食早顿啊！你讲叫出来要创啥啦？敢讲你看袂出来？看出来啥物？大概看咱两个眼神啊。啊？你敢真正无感觉的？哈！是毋是我今仔困过头，害因逐个等我去食早顿，因拢咧怪我对无？毋是啦，是咱两个。啊，你嘛困过头？敢讲你感觉袂出来？感觉啥物啊？因想要甲咱两个扫做对啊！你伫咧笑啥？那是无可能啦，咱两个差啊济，而且啥？敢讲你无介意吧？毋是啦，我配你袂得过啊。阿妹啊，那假使我甲你讲，我真介意你，你会安怎？袂安怎啊？规定哦，介意我的人也毋拉你一个啊。哈？啊，还有其他的人？当然咯。是啥？啊，你拄则为美国转来，甲你讲你嘛无熟悉啊？敢真正无一个我熟悉的？有。啥？一个阮阿爸，一个阮阿妈。阿母，你快下来啊！阿母，阿母，你快下来啊！你快下来啊！欧桑，你哪来啦？小丁啊，哎呦，小丁啊，恁兜哪安尼遮快啦？我敢若你一个定，敢若你行足久，行拢袂到。我即摆是到倒位？到门口袂？欧桑啊，你来吼，我足欢喜的呢。啊，你一个人来哦？啊，你来怎样所在哈？有啦，我遐后家己是咧来，阮囝载我来的啦。啊，伊人呢？人咧外口等啦。哎呀，叫你来坐啦。免啦，我是你来讲两句话，我就要走啊。我是照咱的约束行，我煞要甲你讲哦，我若等于甲阮囝大，我就要来甲你讲，我即马就是要来甲你讲这个代志啦。你要包等伊甲因大哦，安尼足好的啦。安尼哦，你甲恁囝啊、恁媳妇啊，还有恁孙哦，都会当团圆啊咧。啊，欧桑啊，啊你啥物时阵吼决定要安尼做的哈？较早吼，家己是咧住在外地哦，也袂感觉无伴，也袂感觉无聊。要毋过哦，自从甲你熟悉了后，雄雄有人做伴吼，煞惯势啦。啊，你一个转来了后吼，家己一人煞感觉真舒服，真无伴。啊，佮想讲哦，你若转来遮尔久啊，也无佮再去找我，踮咧厝内已经过了真温暖，真欢喜。我毋知在想讲哦，安尼我嘛是应该爱转来去哦，莫佮互阮囝为难啦。我想讲哦。我转来吼是要住一阵仔尔，啊，我若住了会惯势，我就继续搁甲住；啊，我若住袂惯势，我要转来我已经老厝。欧桑啊，我相信吼，你一定住了足好足惯势的啦。希望是安尼啦。小丁，啊，你转来厝内住了安怎？欧桑，我虽然哦目睭无看，也毋过。我有听你的心肝咧讲话，我感觉哦，你即马一定足欢喜的，心肝内一定足快乐的。小弟嘞，这是真无简单得来的幸福，你千万唔通搁再放弃，知影？欧桑，我知影啦。
嘛同款哦。阿头啊，我要讲的话已经拢讲完啦。阮囝还搁伫外头咧等我，阮孙小等下吵，我都要紧出来去。吼，我送你啦。好啦，你看，这个上天的性情吼，加热会替人生的。是啦。建昌啊，小丁后摆你就要好好啊甲对待哦。你若好好啊对待伊哦，小丁就会好好啊对待你，知无？第一名戏出大下厝，感谢你的收看甲支持，希望你继续捧场。拜一到拜五中昼12点，大下厝赞！有一刻就赢你哟，幸福赢着才苦了苦。阿妹啊，你就惊我呀？来啦，入来我的房间啦，我有话要甲你讲。啊？你放心啦，我毋是好的，我袂甲你拆食落腹啦。来啦，你入来啊！来遮坐啦，坐啊！阿妹啊，我问你吼，你今年是几岁啊？20岁。20岁啊！我看你甲志玲的感情，敢若真好吼。无啦，我甲伊一点仔关系都无，伊只是教我读迄阿杜仔话啦，真正无啦。阿妹啊，你莫遐尼紧张啦，你坐落来啦，你听我讲啦。我问你啦，啊，你敢会记得你头一摆来这间房间是来创啥？来偷摕美关节来互你。我听伊讲哦，你有一个永伯，啊，伊是咧做啥呀？你讲你啥笑话？你超到人哦！你3更半暝走来我做当场去互你了，还佫敢讲毋是贼啊！啊，煞煞去！我是来找阮查囝的。做贼。我讲问你，你册是读偌悬？国民学校无毕业。阮志玲哦，伊是硕士啦，伊伫即间大厦厝大汉，伊哦是阮等家的希望。我嘛真希望讲吼，会当较早看到志玲成家立业。亲像阮志玲的条件吼，想要找一个好查某囡仔，应该是足简单的啦。啊，也毋过吼，我看志玲哦，伊即马足介意你的，我想。阿姊嘛，你毋通误会啦，我毋敢孝想啦，真正毋敢孝想啦。阿妹啊，哎哟，这个查某囝是咧惊啥啦？我话啊还袂讲煞。美娟，你敢还会记这幅图？我当然嘛会记，这是要叫阿兄的大爷厝啊。
较早我一直认为，这间大厦厝内底敢若阿爸、阿母、你，还佫有志仁，这毋是属于我的所在。按过即马，我认为这间大厦厝足亲切，嘛足温暖的。因为除了咱以外，还佫有阿伯、姨妈、阿妹啊，伊嘛搬入来啊。大家生活伫咧遮，嘛生活了足快乐的。这才是我心目中所毋茫的大厦厝。真紧，咱就要搁加一个人。啊？加一个人？嗯。啥？搁无偌久哦，就有一个囡仔伫遮佚佗啊啦。你是讲？有影？阿爸、阿母啊，你讲有啥？阿母！李官啊，你紧提休困，你捌老提过吼，这摆你就要好好休困，唔通互白天当知无？李官啊，你巴肚内的囡仔吼，是咱当家头一个孙哦，啊你着爱吼平平安安甲伊生落来，啊厝内底代志吼，你拢莫做啊。啊！你想要食啥？吼，甲阿母讲，阿母来传啦。啊！你有想要食啥物咸酸甜啊？哎呦，啥物咸酸甜？后白好食，啊，等下食歹饱做要安怎？哎呦，查某人的代志你唔捌啦。志忠啊，咱讲实，你真正有够强，有够熬的熬。啊，你站美馆打只冤家尔，什么水有囡仔？嘿，你真正点食三好公婆哦。好个，无当你是咧讲啥啦？啊，这个过去无欢喜的代志，你搁拖出来讲，你实在有够白目呢。啊，母啊，你这食老咧闹翻天啊，听无？我是甲美馆志忠人咧滚耍笑的啦，敢真正的安尼黑白讲，敢真正遐白目？你讲吼，美馆啊，你真正身体好，啊你身体红红，那阿伯就我懂，真了。辛苦，要替你成因啊！你着你甲安慰一下，你甲说一下多谢咧，对不对？做人红婿人。对。啊，李官，多谢你。会歹势呢，阿母啊！喂，较早咱单家吼，安尼歹空的代志安尼定定塌塌，即嘛唔茫，即嘛改啊！为即嘛开始啊！喜事一层过一层，头一层喜事就是咱美观有囡仔，啊那第二层呢，嘿嘿嘿嘿，志仁甲阿伯啊，念的着要牵做对啊，对不对？志仁啊，哎，志仁，嘿，哦，要牵做对。第一名喜出大厦厝。感谢你的收看甲支持，希望恁继续捧场。拜一到拜五中昼12点，大厦厝赞。呀哩哟呀哩哟，有一起着呀哩哟，幸福赢着才苦了苦。安怎？你哪唔讲话啊？美馆有新仔咧，大家拢伫伊个房间伫庆祝，你毋是拢做爱斗闹热咧？你哪唔去庆祝一下啊？你甲我讲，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啊 ？Police。哦，就痛！哎呀，有安怎无？卖啦，卖讲懵啦！我今日就要甲阮阿爸讲，我要搬到阮兜住，我要住伫遮。你哪要搬转去啦？是毋是我做毋是啥物代志，互你受气啊？甲你无关系啦。甲我无关系，要袂是甲啥物人有关系啊？你甲我讲啊！啊，都恁阿母啦。阮阿母，阮阿母是毋是甲你讲啥？你紧甲我讲啊！
伊今仔日哦叫我去伊房间啊，伊甲我讲哦，你哦踮路边凊彩捡一个查某囡仔，拢比我佫较好啊。而且我佫捌伫伊个房间去偷摕过米罐子来互礼，我佫免学校，伊佫无毕业，我的养爸佫是一个贼。伊讲哦，我配你袂得过啦。阮阿妹真是啥你讲？我敢会骗你哦？那你我来甲伊解释清楚。志玲啊，你免咧气啦，你去甲伊讲，哎，就知影我甲你讲啊，一定会生气的，走来骂我啦。袂啦，阮阿母哦，伊袂甲较早共款遐尼无讲道理啊。我即摆来甲问清楚。志玲啊，好啦，就算讲伊即马袂像以前遐尔无讲道理，以后咧，以后我若是嫁你，伊敢袂考到我？阿妹啊，你受罪啊啦！这毋是我受济咧，当初是米关仔要叫我市长的时阵，伊嘛是甲米关仔讲伊袂考到伊啊。我人搁伫咧现场，我有听到伊讲咧，结果咧，伊嘛是考到米关仔啊。世间若是一个舞台，啥人是写剧本，予我上台的人？人生无奈，离合悲合，啥人主角拢同款。舞台上万万人。演出比上快乐无啊，最主导演是谁？演啥物角色？未来剧情啥款？人生的舞台，有幸福悲哀，啥人问怪我的不爱这款的安排？演出怎精彩？生的剧本，好歹家己写出来。若是一个舞台，啥人是写剧本，予我上台的人？人生无奈，离合悲合，啥人主角拢同款。舞台上万万人。